朋友们好，今天大家看着这个散落一桌子的零部件啊，一定特别好奇我们今天来做什么肯定是教大家来组装枪啊，很多男生都觉得组装枪很酷的一件事情啊。其实有时候女孩子也好奇这个东西怎么做，然后我其实很好奇，这么一大堆东西，能不能通过我的良好的表达能力，然后最后让女性也很容易的把它搞到一起，这将是一个很帅的事情，是不是啊？好，那现在有请我那个师妹过来看一下。大家好，我想问一下你啊，你知道这个枪的名字叫什么吗？这枪好像叫 Blazer IRS2 是叫 吗 LRS2。？LRS2。对，这个枪呢比较稀有，为什么呢？它是主要供货是供给那个军队警察什么的，尤其是最近这些年，美国呢也不太容易搞到这个枪了，因为这个公司它比较死板，它为了保证品质呢，它把这个生产线还有技术不想移交给美国，但是美国有一个什么奇葩规定，说你在我这生产几年以后。你的主要零部件什么的就得在我本土生产，对吧？特朗普上来了，肯定又得搞这一套，更加那个什么紧了。所以说，美国基本上这个枪都已经很少能见得到了啊。这个枪有一个什么特点呢？就是长得帅啊。现在你看着散一地零件已经能看出挺帅的了，其实它组装起来以后会更帅。因为它前面那个枪管和枪托部分，它有一块是镂空的就是这个地方它是镂空的。能让我看一下吗？就是这里是镂空的，这枪管这样出来嘛，然后这是镂空的啊。就是感觉很科幻、很玄幻的感觉啊。但是，一支枪呢，光玄幻、光科幻不够，它最主要的还得是打得准啊。这个枪，号称是在出厂的时候用那种人家自己装的子弹，可以打到0.25个这个 MOA，就是这个角分，大概其呢就在100米的地方呢，可以这个打几发子弹，它的散布是在1/4个。好像2.53厘米这么大的范围之内具体是什么记不太清楚。这个枪呢，好处是它延续了 Blazer 这家公司的一套非常有创意的这个组装系统，包括它的直拉供弹它可以非常灵活的去搭配匹配各种口径的这个枪管，然后呢去打不同的场景，运动射击还是打猎什么的都可以用得着。当然，这个枪真正组装起来它是很稳、很重的，所以说你背着它去在森林里面游走呢，我个人认为不是很适合。但是身体特别好的，你们可以尝试一下对，有什么问题吗？这两个枪管是不同口径吗？这两个是不同口径，你觉得哪个口径大一点，哪个口径小一点？我觉得这个口径大吧，看着粗对，粗的就是肯定是口径稍微大一点，不一定你不要看外径，要看内径。你看这个小枪管，这个很细的你从这边可以看一看。然后呢，这个是.2口径这个呢是308口径，这个就很粗，而且前面带一个消焰止退器，这个机构它可以减小很多后坐力，但是呢不适于隐藏你自己。如果你是一个狙击选手的话，狙击士兵，那么你打这么一枪，大家都能听得见，基本上因为这个会让你的音量加倍，但是这个后坐力会变小，让你打的稍微舒服一点。这个不是，刚才说错了这个是叫300型马格南口径，这个比308口径北约的那个要稍微后坐力要稍微强一些力量也稍微强一些。这个枪现在我们直接上手吧说那么多就没用了。这个枪固定它呢是用2个这个螺丝，这2个螺丝是在里边的你不用担心它会掉出来丢掉，然后你以后就弄不了枪了放不到一起了。首先第一个，我们女孩子嘛，我们就不放这么沉的枪管了，估计她一个人举起这个都困难。试试看挺沉的是不是？
那么这个是一根点2口径的枪管啊。值得一提的是，这个点2口径的枪管很稀有，因为它生产量不多，现在也停产了，所以说在市面上呢很难找到。我很有幸找到这么一支，大概等了3年多的时间才最后拿到这个点2口径呢这个是什么？哦，这个叫皮轨皮轨呢这是一根比较短一点的皮轨，它是装在这个点2口径的这个枪管上面的，用 Blaza 一套自己的那个 saddle mount 那种系统，可以让它非常非常精确，因为你每次你拿下枪管的时候，你把枪管上面的那个瞄准镜一块拿下来，这样呢就是它的精度会不造成改变。你带2根枪管和2根枪管在一起的那个瞄准镜它们就是说彼此互换到这个枪托上的时候，精度不发生改变。一次较枪，基本上理论上温度、湿度，不发生太大变化的话，基本上都是能上靶的，精度都是不错的。你只需要呢把这个放到这个孔里边，把它对上，然后呢从底部把这个螺丝拧上就好了。好，现在我们做一下吧。我会给你打下手。好，把它放平，对，放平，对，然后拧这里，对，我帮你把它掐住，好吧？没关系，那是后托部分，对，就这样拧就行了。拧到稍微吃一点的劲儿的时候呢，就停下来，不用再拧了，然后再拧另外一个。对，好了，可以了，然后好的，这个不用拧得太紧，它不像一些其他枪的那种这个螺钉，你需要扭力扳手去把它搞紧到某一种扭力。这个是放到后边的，我们一会儿再说。这和这个是一起的东西。我也没见它掉出来过，所以一会儿能不能装得回去就随缘吧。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地方呢，是一个这个枪栓我们这个东西不一定能叫它枪栓，因为它和传统意义上的枪栓有很大的不同。它有一个这个 Blaza 叫 bolt face 的东西，就是这个头部我们把这里给它对到这种情况，看到没有？这样就对正对好了。完了以后呢，把它这样插进去这个角度呢有点奇葩，但是你插进来的时候，你可以在这里看到它对平了，然后把它弄下来，这样弄进去就好了。你可能需要练习一下，不过不要紧，来上手试一下吧。我是把它这样。对，正中间尽量端平它，没事，你先插进去，轻轻插，哎，对，到头了。插进来了以后，把它杵到头，看这样对平了吗？这样，这样能对平。这样对平了，看见没有？把它摁下去，来，把它摁下去，然后往回收一点点。好。哎，好了，这样就对齐了。我们在插这个回去之前要看看这里边有没有子弹，好像是没有子弹的，对不对？没有，肯定没有。肯定没有是吧？来，把它伸进去，对齐了对，就这里，对，没错，不要用力轻轻的一点一点。好，插到这里，再推一下，再推，继续往前推，还能推吗？好，这个看起来是没啥问题了。这里有一个保险机构，这个保险机构特别值得一提一般的保险呢都是会你把这个枪给上这个扳机弹簧了以后呢，然后出了一块阻铁阻碍你去扣动扳机，但是不完全安全。这种是非常安全的，它把那个那个扳机的撞针的弹簧给它卸掉了。等你用的时候，可能你需要用大一点的力气把它推上去，但是这是绝对安全的。当你看到红点的时候，你就可以激发了。不用的时候，把它往上推，轻轻按一下，然后它就回来了，这样是绝对安全的。当你这支枪里边哪怕是有子弹，你把它撞到地上或者怎么样，都不会误激发，所以它是100%绝对安全但是我们宁愿相信
我们的眼睛能看到的东西，就是把它拉出来，看到这里边没有子弹，然后这里边是打开的，这样我们还是比较安心的啊。尤其是对于对这支枪不太熟悉的人来讲，啊，我们现在知道这支枪是安全的了，把它推进去，谢谢，推到这里边，好，非常好。那下一步我们该装什么？下一步我们开始把第2根枪管装上去，这个就变成一根双管猎枪了。第2根枪管。对，这个你觉得可以吗？我觉得可能吧。不可能，那就对了，就是没有这种操作，好吧？可能啊。那么我们把这个后边这个枪托，这个部位，你看这个有很多个薄厚可以选择，我们可以通过扭动后边这些螺丝呢，把那个尖的这个距离调整远近，让你找到一个最佳的那个位置，这是为我而调整的。好，现在我先看一下这个怎么往里弄啊，从来就没掉出来过，应该不出意外的话，它应该是这样的啊，这样的，然后好像是挂到这里边，看上去是啊，你拧2圈这个试试，不是这里，看能不能拧进来，因为这个东西在我手里也从来没有掉出来过，所以我们一起研究一下啊。哇，好像是哎，这样好像就可以了。是吗？那么肯定不是从上面这样放下去，好吧？那你放吧，这样放进去，从这里伸进去，对，从这儿，对，这样，好，怎么样？进得去吗？说明没问题啊。然后把这个锁紧，你这个多拧几下，对，我再给你找其他的零部件。顺时针。对。如果它一会儿掉下来，那就说明你做错了啊。那继续拧，可是我要拧到什么位置？再继续拧到紧啊！你打枪的时候，这个部位肯定它是不能是。我是在哪个位置？最后，就最下面的位置，对。反正我记得这是我的位置，至少之前没动。使点劲儿，好了，然后这个东西固定好了，我们呢现在要把这个贴在这里边。这是干什么的？这是你把脸贴上去以后，然后你的脑袋就不会来回活动了，这样你看瞄准镜的时候就比较舒服。这叫什么？腮托吧，应该是对然后我们把它放进来把它放进来。然后这里有一个小板板，把它扣到这里，这里。从另外一边。固定吗？要固定啊！你这个问题问得好啊，这样，把它拧紧，从这个孔穿过去，把它锁紧，对，好，你看这样就完成了啊！完成以后呢，基本上有雏形了。行，它供弹呢，它不是单发的，所以用这个小弹夹去供弹。这是几发弹夹？这是5发弹夹，你看看哪边冲前，哪边冲后。对了。这边出去。对了，没错，这个很酷哦。一般的子弹都是从下面去装的，这个是从侧面啊。这因为是 R93，很帅气。新出的那个 R8呀，也出了点2的这个机构，从底下，基本上都能买得到啊。挺贵的，可是呢，它没有这个，我个人认为没有这个长得这么酷啊。我觉得。这种狙击枪应该都有个脚架吧？是吧？我看它放一个脚架。哎，对，没错，这个脚架是美国制造的一个叫阿特拉斯的脚架，目前大家都认为是比较稳定的一款。要拖着这个枪把脚架装上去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所以我会帮你一下，好吧？这个底下是用一个小皮轨去连接的，然后把它放到中间这边然后这样锁死就好了。怎样锁死？你再来一遍。就是扣住这里，这里锁死，单死就好。然后这边呢，它是可以活动的。当你把它放下来以后这个脚架，比如说我们调到这个角度，这个的目的呢是在你不平的地方你可以拿它去找平，然后找平了以后呢，把它锁死。看这里，
这里锁死。那个地方前面有个环。前面有个环儿，底下还有一个东西，把它给搬过来。OK， 这样就锁死了。那么，你想让这个枪高点呢，就可以这样。啊，如果还嫌不够高的话，地势比较复杂，比如说这边低一点，这边高一点。那么，比如说这样啊，那我们可以把这个再放出一截了，把它调平。看怎么样，是不是很灵活？或者是你这边根本就没有地方架，那么我们可以比如说这样，后边有地方架，我们把它再拉长，哎，这样去架，很有意思吧？是很酷哎。啊，是。那这个最长能到多长呢？这最长就这么长了，就这么长了。那这边一样。但是你记住，这个重心越高啊，它就越现在后边可能也需要架得很高。对，后边也需要架得很高。你现在把它给收回来哦。基本上这个就完成了。大家可能觉得这玩意儿不够酷啊。哎，你看，哇，还蛮沉的。真棒啊！然后我们想架瞄准镜的话呢，就把瞄准镜这样，放到上面。这个是一个热成像瞄准镜啊，里边放了一个皮轨转燕尾槽的一个转换器，放到其他的点儿步枪上用用，今天不用它，放到一边。这样一般这样架上，然后就把它拧紧就好了。看到啊。哎，好，然后这样锁紧就行了。我现在就不锁得很紧了啊。看到怎么锁。哎呀，转过来啊。哎，好，这边就锁紧就好了啊。然后这个瞄准镜就不会动了。这个皮轨比较短，一会儿我要说到。你要想架这个型号的瞄准镜啊，你需要大概14个格的皮轨，长一些的才能架起来。这个可能也就12个格吧，好像你数一下，大家在视频里数一下。4、5、6、7、8、9、10、11、12。行，我现在快速的呢，把它变成另外一个大口径，这个300 Win Mag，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大护那个东西啊，比这个帅多了。应该理论上可以在1500米之内都对人造成很大的伤害，应该是具备杀伤力的，有效射程大概是1500米。要卸，要不它，你看这个东西往后再拉的时候，如果不卸，它这就挡住了，下不来了，所以习惯性的把它卸下来。然后呢，就是2个螺丝。其实这个枪管对于我来讲都有点沉，但是对于欧洲人来讲，真的算不了什么。卸起来还是很容易的，但是装的时候不容易啊，那个沉的你需要掌握一下平衡。需要把它压住。值得一提的是 ，Blaser 的枪管比一般的枪管都要重很多，所以当你没有消焰止退器的那个螺纹的时候，你找枪匠去做一个，会很困难。他们甚至会把他们的这个机器啊都给搞坏，曾经发生过这样的事情。Blaser 这个牌子它是哪个国家的？它是德国的。这个牌子它很有创新精神，它的历史并不是很长，但是东西做得非常帅气。它不是用那种开栓闭锁的那种机构去锁住子弹的火焰，不让它往后推，而是用这种很多个这种角的机构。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这个前面那个部分，这是后边那个 bolt face， 它往前推，砰，这样就锁住了。当你不拉那个枪栓的时候呢，它是会一直锁住，它不会就是这样张开，会伤害到你，除非你去拉这个枪栓的这个部分它会把你这个松开，然后让你上下一发子弹。这个设计很有意思，而且很可靠，经过验证是非常非常可靠的。现在换成一个大口径的这个 bolt face。这是一款狙击枪吗？狙击枪啊，这支枪在这个红海行动里面是那个网红枪，你记得里面有个情景，好像是人家先海外执行任务的时候，咱们解放军打了一发子弹到一个墙上，然后打出一个洞，然后从那个洞里面又打了一发，就任务完成。是飞机上吗？不是，好像飞机上也用这个枪，后来好像是
在一个沙漠一类的那种地方吧，去搞这个啊，好，把这个装进去，这样就好了。这是它的供弹弹夹，好像是6、7发吧，这个供弹弹夹，挺有意思的。这个可能是 Blazer 里面少数有弹夹的枪，一般情况下都是Blazer R93里面唯一有弹夹的这个系列 ，LS 的这个系列，底部把它放上去，手感非常好，听咵一声。好，现在把它推上去，大家看一下，这是安全的状态，里面也没有子弹。这是皮轨，标准的皮轨，而且它的长度也是够的，所以说把热成像往上一放，哇，就变成了夜间的大杀器。配上一个可以在1500米能够看东西的这个热成像，再配一个1500米可以干掉东西的枪，慢慢只要是人品没什么太大问题，手不帕金森的话，打起来是很准的啊。这个枪很期待。最后这个我来拧吧。好的。好，我各个面给大家看一下哦，哇，好帅！这样啊，值得一提的是这个.2的枪管很少，现在目前也已经停产了，也订不到货，所以很稀有，物以稀为贵。现在在澳洲的市场上没有几根。然后呢，这个枪 LS2 又是唯一一支 R93狙击枪里边可能能用这个管子的，可能 LS 也可以，但那个枪更少，没有见过。也就是买一把枪，然后你就可以同时拥有2个管子，不同口径的。对，然后这个可能有20多种口径。他后来出了一款叫 TAC2，那个枪呢，比较就是说更加坚固，但是它的这种适配性上就稍微差一点，它只能用4个口径，它只能用300 Win Mag， 还有308，然后呢还有一个好像是223吧，还有一个什么口径338这4个口径可以用。目前为止的话，这个枪配上这个.2的管子，全世界目前只有我这一支，就是说在网上能搜到的在谷歌和YouTube 里可以搜到的，目前只有这一支。朋友们打这个枪都感觉挺好的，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多的缺点吧。行，今天要不咱们就先介绍到这里这支枪，好吗？感谢大家收看，谢谢。谢谢师妹来给停一下录像，谢谢。